时候动手？大家准备。什么？好，咋到哪儿都有你们俩货？切，这话应该是我说吧？哎，老蓝，我看还是你们先上，咱们随后支援。那哪能啊？还是你们中草堂先上吧，我们周边策应。我说，既然大家都带了30号人来，干脆各凭实力去切 BOSS。屁！你明明带了50号人。哎，咱们2家人少，要不联手呗？啥？中草堂和蓝希阁联手？你不介意蓝雨断你们家微草战队3连冠的事了？战队是战队，工会是工会，咱们乌鸦别笑猪黑，谁也别说谁。心好痛。有啥办法？哪次抢野图 BOSS 不是勾心斗角大乱战？哇，简直被虐 cry！明显是菜鸟嘛。哎，这招时机妙啊！袭击打出隐藏效果，这流氓不是菜鸟吧？接下来该上板砖了。他为啥要接耳光？这流氓脑回路有问题吧？耳光附带仇恨效果，那肯定挂呀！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货哪是菜鸟，分明是2缺。我去，那2缺怎么把 BOSS 引过来了？这流氓完全是在作死的节奏。哦，谁呀？输出这么高？你们君莫笑。队长谁呀？我加我。这也太强了吧！才几招就把仇恨拉稳了，操作果然牛掰。开刀！啊，这是啥路数啊？当着咱面切 BOSS 的路数呗。疯了吧？那俩可是菜鸟，他一个人输出再强，能强过咱们几十号人？别乱打，听我指挥，流氓抛杀！好嘞！那个正面抛杀才有致亡效果。哦，懂了，扔眼睛对吧？现在专袭。好嘞，我最爱板砖了。嘿，白痴啊！你打谁啊？兄弟，不好意思啊。还说个鬼啊！让砖头打后脑勺啊！流氓跟上，元素烈焰冲击！这还是之前那3只菜鸟吗？这指挥，这调配，君莫笑。打得太爽了！大哥，咱们也冲上去杀吧！冲！你没看见那俩飞黄雀？我说，难不成君莫笑就是想利用咱们互相牵制，自己切 BOSS？啊？这……细周兄弟分析的太对了，要不兰溪阁打头阵，
破了这僵局。还是霸气雄图的各位高手先上吧，我们殿后，殿后。喂，君莫笑兄弟，带你的队伍加我的团吧，出的东西都归你。啊，这家伙！兄弟，加我们这边吧，东西随便了。加我们吧，再加20根白狼好。这么大手笔，赶紧挑一个加吧。别理他。我去，他明显不甩啊！再这样下去 ，BOSS 真的要被他给杀了。哼，不等了，我们上！啊，中草堂上了，兄弟们，杀呀！拉合，霸主和中草堂都上了，咱们也上。别动君莫笑，如果他们对君莫笑动手，要帮忙。报谁？废话，难道要帮那两家混蛋？他们来帮忙了。兄弟，你也太纯天然了。准备闪人，啊，那我们白打了。信我，先闪。哦，好嘞。哎，你为什么不跑啊？怎么回事？我暴走了。不对啊 ，BOSS 还没到红血状态，怎么会暴走啊？红血不是唯一条件。啊？你是说连击200？那还不快退！瞧你那样，血香手召唤亡灵的数量是根据仇恨来的，现在仇恨范围内就5个人，怕个毛！可是，咱仨都是队长啊！保持阵型，准备。拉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